今天带你们看看住在岛上70多岁的奶奶赶海有多厉害。今天死训场没烤出来多少，这边还有栗子，这块怕有油味，往那边走走。阿奶动作太快了，已经开始了。这块有啊。啊，给我理解。大梨啊，然后嘛就大梨。啊。这海鲜现在是不是不说十分太肥？我看人广鹿岛那边还老是肥了。那我天，这里头一大条鱼，哇，跟多面太山呀！今天你发就得看见了。对，哥们说我发视频他看见了。哎妈呀！哎呀妈，这摊儿，现在这整车大鱼，哪一个还没有到？本身没有，再有那么大意思。不行，蘑菇哈不认识不敢瞎逮。哎呀妈，住在海边的哈都羡慕山上就是能采蘑菇的，我感觉住在山上也羡慕咱们能整着点小海鲜的。他们打过，他们不会打。看看这大栗，现在全是大栗子。对，后面一直干了，哎呀，这个翻包了，这老贵的价钱呢。看看这个大栗没有，老大了，赶上生蚝了。看看，对。哎呀妈，大栗真稀罕人呢！好，还叫从手里拿好几个都不得呀。妈，很少能看见就像这个这么大呢，还这个裂壳，正常就是这面这个大小，你看这面这个裂壳，你看不一会儿这一把还满了。哦，直播一点哈。哦，这是好。先开会儿直播唠唠嗑。你别和他唠嗑的不是。呐，我刚才一看那个什么，一看公屏一下卡一下的。哎呀妈！我他们都说好。哎，这大栗子真好。啊，谢谢。妈，这里面这几个真大哟。拜拜。看，能打的哈。那正好呢，你们一点看没有哈？哎呀妈呀，那看看，看。我今天看评论，有个人说你每一下都落在我意想不到的地方。可以投完了对吧？船一过船哈，你看这浪就上来了。哎呀妈呀，裂壳甩我身上了。裂壳打在我身上，那个不挺大吗？那个，那真小的小，再长1个月吧。再长1个月后光就。再长1个月打光了，再长1个月就肥起来了，天冷就肥起来了。现在还是不行，现在哈不是那么肥，但是小肚也挺鼓的。挺肥的。这也挺，现在得正好，都这样裂掉。看。我看这个大栗子哈，打不一会儿这小果就满了，不一会儿就满了。海蛎这玩意儿长真快，几个月功夫长这么大。